是这样的，其实你当然将来如果要能够慢慢可以把这个东西学好，我觉得累积一定数量的范例是绝对必要的。我后来发现刚开始一直一般还是认为说你们可能会很快学会，然后来也可以自己可以打出来。不过我后来发现其实真的对各位来说还是太难了，就是说从头到尾要自己打了，是有点难，所以后来慢慢发现，也许你们可以渐进的，刚开始也许可以累积一些范例，比如说我们每次做一次，做一个范例，你就累积下来，无论如何，反正你就有机会就试着用用看。那当然，也许有些地方你也许做不出来，不过没有关系，你可以再慢慢找答案。它有点像拼图一样嘛，慢慢拼，越拼越完整，你就慢慢越来越能够知道说到底将来如果说你有类似的状况该如何处理。比如说以这个题目来看哦，基本上我们大概就是需要哪些逻辑，我刚刚有讲过了，一先把它删除，对应到这一行。其实有时候以后如果你只要删除资料，OK，那你就怎么样？有点像是可以把它当成是一个什么，程式的一个什么一个来源吧，反正你将来有点像拼拼凑凑的嘛，拼装车嘛，对不对哈？那就可以知道该怎么做了。OK，第二个的话呢，当然同学比较会问你说这个 K 为什么等于五啊？那另外就是 K 到底是不是这个名称呢？是不是一定将来都要叫 K？其实不见得啊，这个 K 是一个变数。那这个变数的名称你喜欢取什么就取什么，可不见要 K 啦。像我有时候会打一个叫 count，比如说我可能给它比较有意义的意思，也许我可以打一个 count，可不可以？可以啊。那如果叫 count，有的时候我会把它叫 count，或者叫 counter 会叫 counter，比如说叫 counter 好了，那它就是一个什么？它就是一个计数器。OK，类似这样的counter。那这个 counter 主要目的就是说，有点像你今天呢，你比如说这个教室，你需要让学生进来坐好了，那你不知道说坐到第几个嘛？你需要有个 counter 嘛？手上不是拿一个。好，换下一个，两个，有没有？按的这个动作就加一嘛。那加一其实在 VBA 程式里面就是加了一之后，再帮你写回去而已吧。那甚至如果说你没有那个按的按钮，没有那个机器人嘛，写在白板上也可以啊。比如说，那其实这个 K 就我跟你讲 counter 或 K 它实际上就是有点像是在我们的记忆体里面它给你一块空间，让你去存放资料啦，不就这样子啊？这个记忆体是看不到的啊，所以呢。它实际上只是让你储存一些资料在这里。那我们这个为什么会初始等于五了哈？基本上就是说我要知道输出到第几列，所以我这边初始等于五。那未来如果你要输出的位置不是在第五列，是在其他列，那你当然可以给一个其他的数字，对不对？那或者是说将来如果你除了是列还有栏的话，那也许你还可以再有第二个变数，储存的是哪一栏、哪一列、哪一栏。那这个是初始。那也就将来呢，我把它加，就是写完一个之后，有没有哈？写完一笔，然后加了一之后，再把它存回去。所以基本上它本来等于五，那它的叙述方法就是，它这个五就会先存在这里面，所以 count 里面就是五了。好，那等到它执行到这边的话，五有没有？再加了一之后，再把它写到前面。所以基本上这个等号千万要特别注意，因为常常同学会把那个等号当成是计算什么一加一等于二那个等于啊，其实不是，不要混淆。虽然一样是等号，它主要的目的是什么？把后面的东西赋予到前面的意思。所以这个等号，我想感觉比较解释比较对的应该是什么？就是赋予的意思，把后面的东西赋予到前面。你不要把它当成那个一直看到等号就觉得好像跟那个以前数学那个算的那个等于是一样，其实不一样的东西啦。OK，你可以把它当成不一样的东西，只是说这个地方它是写成等于哦。OK 哈，好，那再来的话就是基本上后面东西应该都比较看得懂嘛。For i 这个我想我们写了好像每一次上课都会写啦。一定有个 next 嘛，所以写来写去这些东西，我想应该熟了。那 if 逻辑判断从好像第三次上课啊，第二次上课其实就有了。OK，if 什么呢？后面这个叙述嘛。那这个叙述，我想应该也看得懂，两边是不是 match 的？如果是 match 的话，才去做下面的动作。OK，两个要相等，所以呢，这个地方的等于
跟这个地方的等于哈，好像似乎用途又不一样。这个等于实际上是比对，比对哦，所以这个等于应该是比对用的，这个等于是赋予用的。所以哈，我觉得这程式语言有时候应该一个符号感觉好像是多用途的，所以容易让同学搞不清楚。那如果你可以理解的话哈，将来你就比较能够弹性的去使用。好，所以这个等于在这里哈，是两个比较看看有没有 match。如果 match 就是 true， 回来就是 true。如果不等于的话，如果不等于就是 false 啦。false 的话呢，那基本上它就不会进去这个里面，它有点像一个闸门啦，明白吗？如果你是相等，那我这个闸门给你打开；如果不等，我把你关在外面。OK， 就像你有没有刷卡？有卡有 B 一声，那就过了；没有就填在外面。哦，类似有这种作用。Then， 一重的，所以没有 else if 了。没有 else， 也没有 else if， 所以 if and if。如果为 true 就进到这边，如果为 false 的话，那就请你从这边再换下一个，从2到12啦。当然这个12呢，你也可以不一定写成12，我前面讲过你可以用侦测的嘛，比如说你可以从 A1 或者 A2 向下侦测，有点像游标放在这边 Ctrl 向下这样子。那写法因为我们前面写了很多啦，所以请各位自己再去试试看。这个我想应该都还记得啦，打一个 range 偷懒一下把这个拿过来，也许你可以这边把它改一下 range，然后哪一个储存格，比如说我从 A2 去侦测好了，然后后面的话呢向下侦测到哪一列的电，打个一，对不对？然后这边按一个空白键，前刮弧，然后向下后刮弧点 row 抓回来哪一列，这样就可以了。 OK， 所以这个我想常用你可能也要稍微最好是可以把它记了，常用的你就把它最好记熟，然后可以自己很快的把它打出来。那如果不常用的，也许你可以把它当范本。但是这个范本我是建议啦，像我以前刚开始学的时候，我手边一定会有一个小的笔记本，就是我常常会需要打的那一些程式码，我就把它抄在里面。然后呢，如果当我需要的时候，我就把它翻一下。可是后来我发现了，大概隔了几个月之后，那一本就把它丢掉了，我也忘记那一本在哪里，因为我已经都熟了，我就几乎不太需要再看了。但是刚开始一定会需要，那或者是说呢，还有第二种方法，比如说常用的程式码一堆，但是如果你要把它写在笔记本里面，我觉得还是效率还是不高，所以我有的时候会贴到云端上，就像我帮给各位那个云端白板，其实有的时候我自己也会上去查我自己的云端白板。为什么？因为写过东西难免，会忘了东，就是漏一点点东西啦。那如果说你要硬是要用那个你的那个大脑去记东西的话，其实是非常辛苦的。所以尽可能的，写程式像我的习惯，我尽量不去死背，我能够记得我不能记得，我就把它写在云端白板上，将来我要用的时候怎么样，我再到上面，把它拿来参考，因为有些东西程式都一样嘛，所以有的时候偷懒复制贴上修改应该还是最快的啦，OK， 所以这个地方当然你可以多累积一些范本，然后当然你参考之后如果要用的时候你就稍微动一下改一下，或许答案就出来了。那如果说它相等，那我就怎么样把 B 栏里面的东西，那哪一列，所以 Sales 会跟我们要什么哪一栏哪一列，有没有？那列的话基本上就是我现在这个哪一列就是后面的东西，如果为 true 的时候第二列，那 call 到哪一栏呢？ call 到 DK 栏， K 的话如果5的话，不知道这里不对，这里又要改 OK， 所以如果要改的话全部都要改成 K，如果不是的话，像这边我就全部假设都改成 counter 好了，不过我干脆全部用 K 好了，反正因为 K反而比较短，因为其实我程式当然一个构想是越短越好啦，越字越少越好，不然的话你越看越辛苦，OK， 好，那这个地方的话呢就把资料抠过来，抠过来之后呢，当然你这个 K 不可能永远是5，因为如果5下一个还是抠到 K， 那不就盖过去了，所以怎么样 K 把它加1之后呢变6，换下一个，
当然，如果未来你可能需要说啊，老师，我中间哦，我需要空一个空白列的话，可不可以？可以啊，你把什么 k 加2不就好了？如果你 k 加2的话，它怎么样？它会多一个空白列啦。为什么？因为它五七九哎一直往下啊、哦，不过这地方我们没有这个需求，所以改成一好，这个部分就完成了哈、哦。所以我想最重要的哈、哦，如果你要把 VBA 学好，第一个你要有需要。我觉得就是累积范本。第二个哈、哦，有一个概念很重要，一定要自己动手做，因为你有时候看再多，不如你做一遍就好。你看了再多的程式哈、哦，你只要做出一次之后，你基本上我想你大概概念就清楚了。而且这一次哦，是要你从头到尾不要偷看那个程式，你如果可以打得出来。那表示你应该是学会了 ，OK 哈、哦，所以这种课程其实说真的、啊，你理论讲的再多，其实都没有用，啊、哦，最重要是要实做了。所以有的时候哦，什么时候你叫做学会了，就是你做出来了，而且是不是依赖别人的东西，你做出来那个才是真的学会了，啊、哦，所以像我做这东西啊，我从来不讲太多理论的，做出来才是看得到的。才是有感觉的东西，因为有时候啊，我觉得应该怎么做怎么做怎么做，最后还是做不出来，其实蛮多的哈、哦。而且我发现学理派的很多了，哦，教他怎么做，说真的，应该是这样那样啊那样这样、嗯，那这样比较做出来比较重要了 ，OK 哈、哦。所以有时候说真的，我自己如果做不出来，我也不会要求别人去做了，有时候。如果说我教一些课哦，我如果自己都觉得好像有点虚哈、哦，我也不会去教那个课啦，因为我自己都不熟，我教那个课不是有点，反而学生会更多问题。所以像这个课啊、哦，我基本上应该没有太多问题啦。我想因为这东西我跟他认识了很久了，所以你们可以，你们有问题的，我想我应该都可以帮你们解决。好、哦、，OK， 那除非那个问题是。可能太超过太多了、哦、不然我想应该理论上应该都可以解决的。好，接下来的话，第二个就是说，如果我因为我们现在是按了按钮，它才去执行我刚刚的这动作。可是如果我不希望说，哎，我一定要按下去，它也能够执行的话，哦，就刚刚讲的这个地方，你需要知道一件事，就是说事件驱动。那什么事件呢？当某个储存格。那什么时候某哪个储存格呢？在哪里？在这里 H， 这个是 H2 对不对哈？那 H2 在哪个工作表？哎，特别注意哦，我们工作表我在 VBA 这个工作表，所以特别注意哦，请你看一下那个我们的专案里面这个 VBA project 里面一定会有一个工作表名称的物件，它会是跟这个是 match 的，两边是 match 的哦 ，OK 哈、哦，一样叫 VBA。意思就是说呢，你将来哈、哦、会把这个工作表当成是一个物件，那你把这个工作表点两下，请你把程式写在这里。好，第一个找到物件了，哪个物件 ？VBA 的这个工作表。第二个的话呢，哈，请你点一般，就是这个工作表 worksheet， 当它怎么样呢？哪个事件被change的时候，啊，它预设是叫 selection change 啦，那 selection change 跟 change 有什么差别呢？顾名思义嘛 ，change 是资料改变 ，selection change 是选取区域啊 ，selection 是选取区改变。可是我们基本上好像不一定会选它，对不对？所以哈、哦，基本上把原来的 selection change 可以删掉，留下只有这个 change 啊、哦。所以特别注意哦，如果说你要去完成刚刚事件驱动的话，一点这个，二、三 ，OK 好、哦，大概应该没问题了哈、哦。那再来的话呢，你只需要做一件事情，因为我要判断什么，到底哪一个工作表，跟你讲，哪一个储存格，这个是 H2 嘛，哈、哦，所以我这边做一个判断，如果 if 什么呢？那他怎么告诉你说哪个改变？后面这边有个 by value 哈、哦，就 by 这个 VL 是 value， 就用值的方式，然后呢丢一个什么呢？丢一个叫 target 的一个物件。这个物件里面呢，就是告诉你说，哎，到底哪一个储存格改变？所以呢 ，S range 它是一个 range 哦，所以我可以把这个什么，把这个 target 哦，这个复制过来。如果 target
点里面有个叫 address， 如果你 target 点下去，它会 address， 意思就是说呢，你变圈局的那一个储存格的位置是哪一个？如果等于什么呢？双引号，等于的是 H2， 那 H2 的表示法哦，记得哦，是一个，其实你这样打一个 H2， 不过特别注意它是一定要是绝对位置，所以一定要把它锁起来 H2 这样子哦。 如果是 H2 的话 ，then 做什么呢 ？And if， 先把这个结构先打完。中间的话呢，打上什么？哎，去做，班级有没有那个程序？那班级那个程序写在哪里？写在这里模组吗？有没有模组里面班级？那你想说要不要把程式扣过去呢？其实不用嘛，你就直接怎么样，把那个这边班级贴上，这样也可以啦。或者前面习惯上我先打一个什么 call。 call的意思就是说，我程式是写在模组里，但是呢，我不要把那个程式再call过来，便会有重复嘛。那我可以用 call 班级，意思有点像点那个按钮一样的动作啦。OK， 好，完成了。好，我们来试一下。基本上哦，程式并大概最关键的其实就是外啊，那事件驱动，然后判断一下是不是 H2。 如果是的话，才 call 这个班级。好，这样完成。哎，那这个地方有同学会问说，老师，那你为什么知道用这样写写成这样子哈？其实我本来不知道，而且其实说真的，这个东西也不是书里面看来的。那我怎么知道啊？其实我习惯上就是弄个中断点。那比如说答案就出来了啊，比如说你这边点一下对吧？当我选劝局的对不对哈？ 劝局的话，那会触发什么？触发 worksheets， 哪一个 worksheets？ VBA 里面 worksheets 劝局的事件。那因为我设了一个中断点，它就会跳出什么呢？它现在 target 点 address 里面到底放什么？那我其实有的习惯就是把它中断之后啊，除了这样之外哈，其实还有一个什么呢？哎，检视里面有一个那个叫做即时运算。那我有时候会怎样？会打一个问号，问号是 print 的意思。 print 什么呢？比如说我想要知道 target， 比如说那个 target 里面放的东西，比如说点 address 好了，里面放什么，我可以按个 enter， 在中断模式的时候，它就会帮我告诉我说，哎，你这个 target 里面 address 是这个啦，所以我将来判断的时候，我就把这个怎么样写到这边不就 OK 了？啊，即便不是哦，你可以改一下它的格式，基本上这样。那其他还有什么点？ 点 value 好了，比如说这边有个点 value，enter 会怎么样？一般有没有？点 value 意思是说里面的东西啦，好啊，当然还有其他的，点下去啊，还有什么属性里面还有这么多啦。那其实如果你想要知道里面呢放什么东西哈，其实你就选啊，不过不见得每个都一个一个会需要用到，但是如果说你真的有问题，哎，可以用这个方法去。 大概了解一下里面有哪一些啊，可能常用的属性或方法哈，可以用即时运算视窗，大概可以得到答案。那像这边我也是设中断点哈，知道一下这个部分，然后这个可以把它关掉。再来的话呢哈，让它执行看看。啊，其实因为change的嘛，所以执行，哎，你会发现哦，这个把它拿掉好了，不然它会一直跑。OK， 好，那你会发现呢，这个时候呢，我并没有按下按钮，啊，这个按钮可以什么，把它删掉了。 其实应该可以 work 了哈，试一下，像下，哎，二班、三班，哎，有没有？这样的话，哎，其实就还蛮方便的啊。当然，这地方哈、哦，我是建议啦，你工作里面如果类似的这样的东西，那你真的可以多试个，多做个几遍啦。其实你什么时候会学会啦，反正常做就学会了啦哈。像这些东西每天都在用啊，用久了闭着眼睛都知道怎么用了。 那时候其实说真的，你就很成熟了，而且你的效率绝对比别人高太多了。你到处要查资料，按一下，甚至给人家的资料里面都已经是查好的结果，你要觉得哦，你好厉害哦，你什么一下子就可以把资料给查出来了。OK， 所以学这个东西才有意义了哈。那所以呢，这边我们用了两个方法，一个是用什么呢？用函数部分这一串跟 VBA， 那哪一个简单呢？ 其实看起来好像这个地方并没有比较简单的感觉，而且这一串说真的，如果今天哈、哦，假如说我们现在来考试好了，给你们这个，然后请你做出。
函数哦，恐怕应该很多人应该，哦，没有办法。那如果 VBA 的话，哦，会不会应该好一点呢？好像也不见得了，哦，OK， 反正这部分的话还是要熟悉了，好了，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试一下。